此刻我才发现，时间没有绝对。其实我跟徐阳节目之前就认识的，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就突然就是性格就特别特别合，然后我就会觉得我有种我想保护他的那种感觉。难过的时候我也会很难过，就是他哭的时候就是我也会心疼，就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，可能是爱吧。夸奖一个我很喜欢的人，最最最重要的一点呢，就是因为他也喜欢我。直到有另一个人能体会我的感觉，不用说不用问就明白就了解，成团一直是我的目标，但是如果我成团没有刘宪宁的话，我会觉得不圆满。我也是。我看着每剩多少时间能许愿，好像多一天我们的明天。徐艺洋，我知道您问了他很多问题，那我想和刘宪宁一起高位成团。累积成永恒的纪念。我把徐艺洋给带走。没事，不用带我走，我跟你走。